好，点师、引任、吉祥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轮到或谁导读，那么我们现在开始，请各位把那个麦克风关掉。恭诵《百孝经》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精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。孝亲亲则莫回言，其乎人间不是孝。唯心复孝天理还，知事不顺因不孝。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胜无他妙，孝圣不分你共难。无路皆由孝是德，天将孝子令眼宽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顺父子如孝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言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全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弘忍就劝孝，孝化风驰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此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欠，孝父孝母孝子先。父母生子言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郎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日孝吃地自然安。天在应孝不知孝，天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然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然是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关华亲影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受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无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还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喷万孝，孝为首。当知孝字是根言，念佛行孝也是孝。孝仗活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。孝以无穷，孝无边，此边句句不离孝。离孝人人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和孝。念得百遍万孝钱，千遍万遍常常念。消灾免难百孝篇。
恭送弥勒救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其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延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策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羊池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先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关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清之乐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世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娘弥勒尊，无妨敕令记下身，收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觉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刻所于空，在过三空，四刻无空，六刻起空，八刻九空，十个手。恭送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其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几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师传，孝道即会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为言，疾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护孝天理还，
诸事不胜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胜无他妙，孝顺不分你凤难。无路皆由孝事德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孝天。孝子佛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缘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你的贤明先学孝，三从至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欠孝，孝化风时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此事唯有孝力大，死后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子先。父母生子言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郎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日孝吃地自然安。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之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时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其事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然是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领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事薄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乳上知孝，乌鸦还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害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夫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此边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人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1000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瓜老母垂玉线，缩眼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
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杨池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山灾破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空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贯紧随跟。不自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尊武为将帅，青眼红华显神通。择其造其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搭救贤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真。无妨敕令记下身，周武蓝眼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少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个手。一颗在颗3颗4颗5颗6颗7颗8颗9颗10个手。爱详其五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杨明华，姓氏林梨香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咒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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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点人师领任离乡各位浅显大德，或许今天导读至此完毕，谢谢大家的参与，感恩，晚安，再见。感恩领任慈悲感恩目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优秀的浅显晚安哦。领任、副领任、组长、坛主、讲师、前贤们副领任晚安晚安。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晚安了，晚安喽。再见了，再见了。前贤们晚安。